5秒钟哈，这个饼就熟了啊，直接就可以吃了。来，3种颜色是不是都特别好看？群里没东西的啊。群里面啥也没有哈，想找到我的哥姐就点一下我的头像，头像点一点，然后把你们这个留给我，下播以后我去加你们啊，给你们发个资料看一下。这个要藕吗？招牌卤肉。好。这个也是只要葱花香菜啊。这个是加招牌卤肉的，只要葱花香菜。哎，葱花香菜。葱花香菜都吃。海鲜酱。放海鲜酱。好，出餐。老板，您手几个人啊？好，投入几个人看你们的生意哈。2000以下的生意，1500左右的生意，一个人就能忙得过来。如果说你每天做3、4千的生意，啊，那你肯定得2个人做，一个人忙不过来。同样的道理哈。白色。好，3个好了。就同样的道理，你每天做个100、200的生意，200、300的生意，你干嘛要去浪费2个人工呢？你一个人做都在闲着玩手机，是不是？就是这个道理啊。人工和你的营业额是成正比的啊。你卖的多，你肯定需要的人工就多啊。来，跟人家奶茶店里，一天卖个1000板、几千的，都是不是都5、6个人？6块钱起步，就6块钱就是加一个鸡蛋的，素菜都是自带的。6块钱加个鸡蛋，别的没有。对，素菜也有的，这个素菜是每个饼都有的。嗯。鸡肉，从一个起头的呀，这个是土豆啊。对，里脊肉。加秘制里脊。千张多来点啊，好。里脊肉，对。对，像这个就是加秘制里脊的，就是7块，微辣，7块。这个是7块的。葱花香菜都吃吗？都有。好。来，出餐。对，秘制里脊都是我们自己做的哈，口感特别的好啊。招牌卤肉、秘制里脊、香酥鸡柳、纯肉肠、烤肉、卤肉哈，这几样价格都是一样的，都是7米一个。这个是招牌卤肉，对，这个一样的价格啊。里脊肉和招牌卤肉，这么高的，这么高。来，老板要不要保温袋？就这一个白色。白色啊，好。好，咱们家菜品有20多种，喜欢吃啥就加啥，吃半个月都不带重样的啊。加的东西越多，这个饼就越大，就越豪华啊。来，5秒钟哈，这个饼就熟了，直接就可以吃了啊。好，多少都能做，4米起步哈。上不红领，不辣的。这个不辣的。微辣。好。招牌卤肉。好，不是加持萌萌，我们是实体店啊。想找到我的哥姐，可以点一下我的头像，头像点一点。好，然后把你们这个留给我，下播以后我去加你们。招牌卤肉。招牌卤肉。葱花香菜都吃到。葱花香菜。葱花香菜，好一点点。葱花香菜一点点，微辣是吧？好。那什么颜色的？来，出餐。43。这个是7块。数一下啊。可以选2个肉皮蛋。来，出餐。好像我最高记录一个饼是78块8的啊。1000张。有袋子的，要不要保温袋？远不远？远的话可以加保温袋。好，慢走啊。绿色。怎么联系我啊？点一下我的头像啊，头像点一点，然后把你们这个留给我，把你们这个留给我，点我的头像。把你们这个留给我，下播以后我去加你们哈，给你们详细的发个资料看一下，然后有想过来的哥姐，到时候我也能给大家定什么位啊。来，没点关注的家人们可以点个小关小注哈，有条件的哥姐可以给小林做个任务，亮个灯牌啊。也可以对着屏幕啊。好，也可以对着屏幕帮小林冲冲小赞赞啊。小酥肉里脊肉。小酥肉。里脊肉。好，直播间外面的哥哥姐姐可以点进直播间参与领取一下左上角的福袋，有问题打出来哈，我给大家解答。煎蛋，中辣，中辣。要葱花香菜。好，哎，能吃辣能当家，祝咱们美女越过越翻。葱花香菜都吃。对。想吃吗？来，想吃的可以扣波1。美女的这个饼哈，看着都好吃。